我是经过西化的长期的创作跟训练嘛，然后我们直接面对实景，不论是人物或是我们看到的风景，都能够直接的就去感受到它的内在生命力。张淑宇认为，不同的媒材在造型、结构与情感的表达上，基本上是共通的。透过多种媒材淬炼融合出来的作品，能够让作品更加的丰富。我在创作里面，一方面是有记录一些小时候的记忆，因为我是从农村里面成长出来，然后农村的那一种开阔的田园风光，跟那一种比较乡土味的生活场景在我的脑海里面有时候都会不断地呈现出来，因此我在创作的时候往往会借由这一些作品来回想童年的生活。他作品其实 有 story， 有故事的不是说你看的经常可以看得到这些东西，不是，会让你有时候是会心的一笑，或是让你想起以前对这一些情景所以这个是特别感动的地方。泥土它本身是非常自然的一种材质，那我们身上所呈现的能量也会因为透过这一些的手法直接就是注入在它的生命体里面。在创作的手法中，张淑宇喜欢运用中空支架造型的手法，然后加以塑上或雕刻。在作品形体的比例上，张淑宇喜欢用夸张的手法，故意把作品的形象的身体拉长变形，再加上一些破坏性的笔触，刻意凸显作品的表现力。它能够重点式的表现那等于是一个视觉上的一个焦点，那让人家会特别去注意到这个部分。透过以前的绘画所累积的经验在人物的神念跟情感方面用比较直接的手法把它呈现出来。因为我在创作的时候，几乎在很专注的时候，会有一种忘我的那种感觉好像跟它融为一体。我觉得我的作品它呈现的是有一种悲壮的氛围，然后也有一些戏内，这两种特质还再加上一点嘲讽，我想它就能够代表我对这个社会，而是说我处在这个时空下的一种生命态度。我想探讨就是人跟我们的影子之间的关系，其实它也是一种主体跟客体之间的关系的一种互换，跟影子对谈之间，从这种孤独跟稀有之间去发掘自己另外一种存在的一种意识形态。一个创作的那一种的过程，它其实是一种很大的享受，然后我觉得陶寿它带给我的就是我能够跟大地对话，我能够把它的声音挖掘出来，就像挖掘我自己的生命一样。